房车后边要不要加自行车架或者是摩托车架。正好这儿有一部房车赛德的，它呢装了一个自行车架，而我那个大家都知道是没装的。这自行车架呢可以装两个自行车，它的固定方式呢我看看啊，是粘的还是什么，走近了看好像是粘的，下边那个可能是粘的，但是上边那个那两个固定的地方我估计啊不是粘的，是螺丝拧进去的。咱看一下啊，应该是拧进去的。这样一拧进去的话呢，是不是要破坏这个车体？我记得我装那个爬梯的时候啊，他就说要打到那个车厢里边去，里边呢要用一个遮头那个盖来把它盖住，要打穿这个车体，所以说我当时就没有装。这个看起来好像是要打螺丝的，同时呢也要那个打胶。进来看啊，用近处看，你看，用近处看，近处看，是的。再看看我的车，我的车呢，是没有装的。没有装的话呢，它就是一个很平整的一个平面。我不知道这样看起来效果好还是装了的效果好。这个就是装过的效果，大家觉得哪个效果好一点？这个角度再看一下，这个角度再看一下。注意啊，下边还装了三口，不是拖挂就是装摩托车架。他现在把它给取消了，如果你装摩托车架的话，下边呢那个牌照也拦住了。这是侧面的效果，我那个就是平的，它呢后边呢就会长出超过了6米，年检的时候或者怎么样的时候肯定要取下来。如果你反复取下来，它那个螺丝会不会进水，车体的结构会不会被破坏掉，是个未知数。这款车呢是赛德的白金系列。大家认为要不要装这个自行车架？欢迎大家讨论、留言、评论、转发、点赞，谢谢大家。